童小姐挂号，是童小姐吗？你的挂号收到了，这是久违差不多快要一年的绿豆值日生的挑战。今天我的内容是什么呢？好的，吃午餐也要配茶之品茶大挑战。到底是什么呢？马上就要带大家一起来看看。但是我们呢，为了要表示我们对品茶大挑战的重视，所以我们今天特别到非常专业的茶艺馆，然后也邀请到一位非常专业的茶道老师。那为了要表示出我的重视，你看大家，我今天特别身穿华服。那当然，因为我本身专业度没那么高，只能这样子加分。希望我的挑战可以顺利，我们就赶快一起去品茶吧。我今天特别来到维肯茶艺，然后呢，也邀请到非常专业的茶艺师以及品茶员，就是我旁边这一位芝芝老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芝芝老师今天就要来好好的教我们品茶。今天呢，我的大挑战内容大致就是我要学习五种茶叶，那最后呢，在学习完之后会有一个盲饮的测试，只要五种茶叶当中我可以正确的品对三种，那我就挑战成功了。好的，加油。好，加油。接下来我们马上就请芝老师来跟我们介绍一下，我今天到底要学习哪五种茶叶呢？好的，我们今天呢，这五种茶叶包含了清新乌龙、金萱乌龙、手火乌龙、东方美人以及小叶红茶。它们的特性呢，在于清新乌龙喝起来是比较浓醇，然后呢带有花香。金萱乌龙呢，着重在桂花香以及奶香。手火乌龙最特别的是它有炭焙的味道。东方美人呢，是我们台湾最著名的碰烘焙，最特别的香气是它会有蜂蜜的味道。最后呢是小叶红茶，它会有焦糖香。接下来我们就要请芝芝老师来示范一下这个喝茶的流程要怎么品呢？那所以泡茶的温度，老师大概都设定在多少？如果是球形乌龙呢，像前面这三种是球形乌龙，那我们就会把它着重在90度，就是我们所谓的高温。那如果是后面两者，东方美人跟小叶红茶呢，我们会建议用在中温，差不多是落在80到90度。东方美人的时间呢，我们大部分低泡会落在40秒。马上呢，我就要来试试看，到底东方美人茶没有刚刚老师提到的蜂蜜味道。老师，那我就不客气喽。真的是蜂蜜的滋味吗？蜂蜜的味道。那如果是好一点的话，会有带一些果香，果香是。那同时在喝的时候，除了有蜂蜜味，还会有糖的味道，甜甜的。其实用闻的就闻得出来了，没有错。哇，我觉得喝好茶很重要，不然喝不好的茶会伤身体。对，然后很容易拉肚子。很会拉肚子。我笑茶。为什么要忽然笑茶？我们已经先喝了东方美人，是的，所以接下来我们先从清新乌龙开始喝好了。刚刚我记得老师说清新乌龙就是清香，然后会带一点花香，对，对不对？好，喝起来比较醇厚一点。但是那个花香里面又有一种叶子香，因为这是清发酵的茶，对，所以它的口感上面会比较清爽。好，清新乌龙我记得了，接下来我们要来换到的是金萱。那金萱乌龙呢，会带奶香跟桂花香，奶香。因为我们光看颜色的话，你会觉得清新乌龙跟金萱就是很像，但是喝起来确实是可以感受到完全不一样的口感，气味也不大一样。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换手火乌龙。手火乌龙刚刚老师说会有那个炭焙的味道。是的，我们的手火乌龙就是这样子形态的清新乌龙或是金萱乌龙，去焙过火就会成为它。所以其实是茶叶是同一种，然后只是炭焙的时间不大一样。对，没错。好的，那我来试试。很明显吧？就像那个喝咖啡，有些人喜欢喝深烘焙的一样，就是大概就是那样的感觉。对，就是从浅焙到深焙的概念。那我们刚刚已经试过了东方美人，所以我们再一次是不是？好，老师要让我记得那个。对，让你记得。
好，东方美人是算喝了真的会美的茶，是不是？嗯，东方美人喝了就会让你更加青春，因为它表示的就是东方的美人。会回春啦，回春，帮我写回春两个字，好不好？蜂蜜的味道，所以它不管泡几泡都会有蜂蜜的味道。我基本上我最精华还是在前面的四道、最后一个我们要来试小叶红茶了。小叶红茶也是台湾的吗？是。然后老师刚刚一开始有提到小叶红茶是焦糖香，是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了。这个甜味跟刚刚东方美人的甜味是不一样的。对，一个是蜂蜜的甜，一个是焦糖。而且喝下去之后，如果你就是这样子品一下，你会真的感觉到那个甜甜的。对，但是他们有加糖哦。对啊，好特别哦！我觉得小叶红茶也很好喝。这就是我们台湾茶工艺就是厉害的地方。所以大家如果有空的话，也可以来学习一下那个专业的茶艺。那我现在已经品完了五种茶叶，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来趁着我的味觉还很灵敏的时候，来进行盲饮大挑战。Go！ 老师现在准备要把那个盲饮测试的茶摆好。OK， 所以等一下我是喝一种，然后老师就帮我揭晓一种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好紧张哦，老师，我想要过关，因为如果过关的话，我们的 app 就会帮我宣传我的脸书粉丝团。好了，好了，请转身。所以我可以拿过来了。对。好的，先来第一杯，全部都我喝是不是？对，好，你不喝一口啊？清新乌龙吧。啊，老师，这脸感觉好像错了，完蛋了！再给你一次机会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手火乌龙吧。好紧张哦。对。那我要喝第二杯了。好的。颜色真的长一样哎，怎么办呢、我完蛋了，我现在舌头好像有点麻痹。清新乌龙吧。老师，你觉得？翻牌。老师，那个刚刚摄影师说我不能作弊，你就直接翻牌没关系。他应该很想要杀我现在。主要是金萱乌龙跟清新乌龙，它们都是轻发酵，那带有一点花香，所以你会觉得，桂花香可能跟一般的花香、兰花香有点混淆。第三个我应该不会错，因为第三个颜色特别的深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有把握可以。这个，刚刚是不是有迟疑了一下？应该是小叶红茶吧？小叶红茶吗？小叶红茶吗？这个颜色也比较深，我觉得我应该这个也可以中。那、这个就我最喜欢的嘛，就是东方美人茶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赶快看一下我有没有五种系统的。那第五个我还是要喝一下。好的。第五个就是我一直心心念念的清新乌龙吧。为什么我会喝起来都一样啊？清新乌龙好喝。我可以这么轻松的讲这句，是因为我已经顺利过关了，老师，这是我的盲饮大挑战成功。啊，这就是人生，在刚刚我很轻松的完成了我的品茶大挑战成功之后，真的非常谢谢老师今天的教导。想必刚刚你也很傻眼吧，因为我第一杯就品错了呢。好的，在看完影片之后，请大家赶快要登入我们 TFM 的官方 APP 即时讯息的专区来回答问题，就是要问你今天午餐 DJ 彤彤的品茶挑战到底有没有成功呢？只要你回答正确，你就有机会可以获得由我亲笔签名的资料夹，以及我们今天维肯茶艺特别要送给大家的经典茶小礼。老师，里面是不是有四种茶？大家就可以知道到底品茶有多难，这样子你们就不会怪我刚刚第一个就品错了哦。那当然之后每个月呢，也都会有不同的 DJ 轮班来
当值日生执行不同的任务，所以请大家一定要锁定我们 TFM 的官方 APP，要好好的欣赏我们的影片，同时也不要忘记每个礼拜一到礼拜五的中午12点到下午的2点，还有每个礼拜六的晚上10点到12点，我都会在空中陪大家一起吃午餐听歌，还有吃宵夜听歌，要记得来陪我吃饭听歌哦。祝大家老师祝你们。